生就不会用手机，我靠，这个哈。
你好，可以听到吗？可以，哎，好的好的，我们稍等一下，等一下其他的人。可以，好的。您好，我们稍等一下，等一下其他的朋友。Hello，大家可以听到吗？Hello，可以。好，咱们稍微等一下其他人啊，进来。哎，hello，hello，咱们稍微等一下其他人。
哎哈喽哈喽，不是不是没说话，是我们这里在静音，咱们在等其他人。嗯哈喽，可以听到吗？我可以听到，这声音很小，再等会儿。好，稍等一下啊。现在可以吗？可以听到我说话吗？可以吗？声音小啊。我们还有一个朋友没有进来，我们再等两分钟，然后五分的时候直接就这么开始啊。哈喽，大家现在可以听到吗？我们准备开始吧。哈喽，可以听到，可以听到对吧？好，如果中间就是咱们如果听不到声音的话，咱们就赶紧在群里面说一下啊，咱们在群里面说一下。咱们上节课跟大家说了这个构图，对吧？但是呢，我们在拍摄的时候，肯定不一定是构图是我们的主要元素，对吧？因为我们构好图之后，你光不行，这样拍出来的这个效果也不好。所以呢，我们上节课说构图，这节课就说一下这个灯光的运用啊，灯光的运用。首先呢，我们先就是分板块来啊，我们如果在室内的话，哎，我们有哪几种方法？大家稍等一下，我这里给大家共享一下屏幕啊，你就在那儿先站着啊，龙哥。稍等啊，先别开。OK， 来，大家可以看到我的手机这个屏幕吗 ？Hello， 可以，能看到。哎，好，好嘞，那我就继续了啊，大家有什么问题直接问我就好了。你看啊，大家看，在室内呢，我们用手机拍摄的时候，大家可以看到我们，哎，把窗帘拉住，专门给大家营造一个这种光线比较暗或者阴天的时候啊，这种情况怎么办呢？首先就是不用多说，就是我们要把室内的这个光开开，这是毋庸置疑啊。对，然后呢，如果说我们家里的这种家里的室内灯主灯，对吧？这个色调是吧？色调整体来说就是比较暗。比较暖色调，那怎么办呢？所以说我们在这个室内灯光的这个开的前提下，我们还需要借助这个其他的灯啊，其他的灯，这样呢就会显得这个照片拍出来就是比较柔和，光线也是比较能衬托这个
你的这个拍摄主体啊。好，咱们老师关一下灯。就是说我们先说分几种情况，如果说我们在室内拍，对吧，我们在室内拍，大家肯定家里面不止一部手机，我们还有一部手机，对吧，所以说我们就完全可以用另一种手机的这个闪光灯，哎，打开闪光灯进行一个这个相当于一个专业的这种拍照，都会用这种灯棒或者面光灯，对吧，但是肯定有很多家里面没有这种专业的设备，所以我们就很简单啊，我们用这种手电筒来，比如我们先把手电筒放到这个后面啊，不是，先拿到后面，我先看一下啊，大家先看，室内的话如果灯光比较暗的话啊，大家看这个效果，这还是这个苹果它有一个这个暗夜模式吧，应该是，来咱们关一下这个暗夜模式让大家看一下。关闭了是吧，好，大家看刚才是开了一个那个夜景模式，现在没开，大家看这个照片是不是，哎呀，看起来能看是能看，对吧，但是看整体来说这个光线不好，然后特别黑，还有点阴阳脸的感觉啊，一边有光一边没光的感觉。好，我们老师现在打光，来咱们先从这个45度的角度打下去，斜这个45度，对，从这打下去，来我们看一下老师打光的位置啊，它是这个样子，这个是我们通常用的这个斜上方45度来进行打光，这样我们来看一下这个照片，来我们看一下稍微再往这边一点，因为后面黑板和反光，好，来大家看一下是不是这样子，45度这样整体能笼罩住我们的这个瓶子，对吧，我们拍摄面可以出来这个瓶子啊，来我们还可以换一种角度了，我们这个老师从直上面打上去，直上面，对，大家看这样子的话呢，这样子大家知道吗，拍什么比较好呢，就是从看，给大家看一下老师打灯的位置啊，对，这样打灯位置，这种打灯呢一般用就是说我们去拍美食，对吧，比如大家把这个 real 这个瓶子想象成一个这个一盘子美食，哎，我们这样打下去呢有一种特别庄重的感觉，大家看是不是有一种特别庄重的感觉，但是大家一定要注意啊，我们手机呢大家能看到屏幕上这个小点点，对吧，这是什么呀，这是我们的光晕啊，这个是避免不了的，所以我们在拍的时候一定要离得找好位置，你看离得远的话这个小点点就会出来啊，就会出来，然后我们再往近看，这样是不是我们的光晕就没了，然后我们去构图，对吧，三分之一是吧，横屏的三分之一去构图，是吧，这个角度，哎，这样拍出来打灯其实拍出来的效果会更好，为什么，因为灯光它本身啊，灯光它本身它能起到什么作用，它完全就是，有的人大家我不知道看到过没有，就是在白天的时候啊，在白天的时候还有一些，老师不好意思，你这个屏幕哈晃得特别厉害，哎，好，知道了，那我这儿注意一下。谢谢。好的，就是刚才我说到哪儿了？咱们平时的时候，就是可能会看到很多拍摄团队啊，看到很多拍摄团队，就算是他们在这种光特别好的情况下，他们也会用反光板，大家会看到吧？反光板或者在那种就是在户外，那光线多好，对吧？但是他们还会去用反光板。去给面部补光，也会用这个专业的这个灯光，对吧，去进行一个这个面部的这个补光，为什么呢，因为这个光它本身尤其是自然光啊，自然光，因为它本身在我们脸上的时候，我们脸不可能是个平面的，对不对，不可能是个平面的，所以这个太阳照过来呀，太阳这个自然光照到你的脸上，对吧，肯定会有一些部分它不是那个光到的不是那么好，所以说面部就会有一些瑕疵，哎，那专业的团队怎么办呢，他会在这个自然光晒不到的地方，对，进行一个补光，这样呢整体来说就比较柔和一点，来再拿这个瓶子来说，我们再拿这个瓶子来说，来我们就是从这个侧面来一个光，我们从侧面来一个光，来，这样很明显，比如说我们这个手机啊，它是一个自然光，
对吧？它那就是被相当于一个太阳照过来的光，大家可以看，那是不是这个位置后面这个位置，它是不是这个光就比较不好？所以说这个情况下，有人就是我们会去补光，进行补光啊。如果在家里面呢，可以再来一个手机，可以再来一个手机，从这个对立的位置打两个光过来，左边一个，右边一个，对吧？打两个光过来，这样的话，你的这个拍摄的这个主体，哎，整体来说就会比较好。再给大家说一下这个手机调节这个光的这个调节大小的这个，给大家说一下吧。但就是很多人啊，大家看一下啊，就是我们这个这个灯大家有没有这个功能呀，就是我们这里可以选这个强度啊，可以选强度，大家看。这是一格两格三格四格，对吧？这是最强。所以说我们可以选这个强度啊来进行一个选择。如果说你就需要轻微的一点点的补光，我们用一格或者两格就可以啊，是吧？咱们也是得分情况。如果太暗的话，我们就把它分的最亮，我们把它弄得最亮，三格四格都可以。这个大家可以找一下这个功能啊。就在你的这个手电筒。问题啊，就是您拿的这个手机是 Apple 的是吧？啊，对对对对，这个 Android 的手机好像没有这个功能是吧？Android、我刚才看了一下，好像没有这个功能。您长按一下也没有这种这个能调节的这个功能吗？对，我拿的这个好像是没有。好，这个完了，那这样咱们还有一种方法，就是说，你看。就是如果您没有这个调节的方法，肯定是最亮的时候吧。你看啊，我们要不就是在这儿调啊，咱们苹果的朋友们就是把这个调一下，哎，调的低调的高自己选。如果说就是大家没有调的这个功能的，咱们可以离得远一点，哎，远远的这个位置去打这么一个这个底了啊。OK， 您可以试一下效果啊。OK， 好。好。然后我们就是这个说这个打光的时候，第二呢，还有一种就是我们在室内，就是也可以选择什么呢？我们可以选择这个窗户的地方啊，这都是小技巧，选择窗户的地方进行拍摄。为什么呢？因为我们这个室内的光线不强，但是呢，可以找这种，为什么要找窗户啊？因为这个窗户，我们一个家里面啊，我们这个家里面。这个光肯定就是靠这些窗户进来的，对吧？它相当于就相当于一个这个光源的一个收集地，对吧？光源的一个收集地，我们屋内的这些阳光都是靠窗户投射进来的，对吧？所以说我们在室内，哎，在室内，如果大家没有这个这个补光的条件下，我们可以在室内，哎，找一个这样子一个窗户的地方，来，我们给我们的老师来一下，给大家看效果。就人上吧，来，我们看一下啊，我们找这个，哎，光源好的这样子的一个窗户啊，我们来看一下。好，来，我们看一下，刚才这个窗户如果没有的话，是不是大家可以看，明显的可以看到啊，这样子，首先这是我刚才给大家说的一点，是不是这个脸，大家可以从中间分一下，这个光是从这儿过来的，对吧？我们就会有阴阳脸的这样子的一个效果。那我们来。大家可以看，没人我拿着就可以了。看，你看，大家看，我如果没照的话，是不是会有阴阳脸的这样子的感觉，对吧？因为我们的光是从这个位置过来的啊。来，我们看，打个光，是不是？是不是面部的这个效果就比较好？大家看，对吧？我稍微就是补上一点光，从这种各种位置找一下，因为我们老师有戴眼镜啊，所以我照过去还把他的眼镜反光，哎，所以我们去找一个这个位置去补他这个太阳。照不到的这一部分，照不到的这一部分就可以了啊！来，大家看一下效果，是不是这个脸就整体来说比较白一点，对吧？比较白一点。哎，对，这个是我们这个补光的情况下，其实一般就是我们拍的时候肯定是会，我们面朝这个，对，这个就是我们就是第一节课所说的这个不要逆光啊，不要逆光，看是不是这个？我们看一下啊，我横过来屏，大家看一下。这个光是从这个位置进来的啊，我们所以说我们在给人拍人像的时候啊，拍人像的时候，我们最好说这个我们的这个拍摄主体，要不就是稍微侧一点点，对，这种感觉，要不就是直面这个窗户。但是这有一个问题要给大家说一下，
如果这个您家的这个窗户是朝北的话，是北边的窗户，这样的话呢，这个光会特别强，所以说我们稍微遮挡一下这个窗帘就可以啊，我们遮挡一下窗帘就可以。像这种，因为我们这边是朝哪？对啊，对，好，我们稍微遮挡一下就好。哎，看这样子面光就比较，这个自然光就是它的最大的优势就是比较自然，是吧？肯定比打上这个灯自然。好，这里给大家说完这个，这个室内光的一点点的小技巧，再给大家说回顾一下构图，我们的光配上构图，再给大家说一下啊，说个这个全一点的。来，我把手机竖过来，大家可以看到啊，就是我们老师往这边站一点，就是我们按平时人，我们别构图啊，我们来一张，大家看到啊，我就这样拍一张。好，来，我们看照片，是不是？大家可以看到，是不是面光？就这个脸就是这个阴阳脸，对吧？就是俗称的阴阳脸。大家不要就是想多啊，阴阳脸就是说一边是这个有光，一边是没光，对吧？左边这个是黑的，右边这个是有这个光的啊。好，大家看一下，这是普通的拍摄，对吧？来，我们再用上构图，再用上这个光，再来一张。来，我们的老师，稍微斜一点，对，稍微斜一点。来，我们再来一张，看啊，我拍人的时候，我首先蹲下。来，我们老师看外面就可以了，对，看外面，然后我们找这个三分之一的地方啊，因为我这个背景有点杂，哎，凳子有点多，所以我们简单的来一张。哎，看这个脚底注意啊，脚底注意，要留一点点位置，给大家强调过吧，哎，留一点点位置。好，我们来对比一下这两个照片。第一个我们可以看，首先他这个脸的位置啊，这个我就不说了，大家可以看到吧，这个脸，这个光是不好的。然后就是很多人都是来这样拍照的，正正的拍一张，对吧？我们再看这一张，这个是背景有点杂啊，大家不要介意，先看一下。就是我们刨去背景不说，我们就看这张图。来，我们看一下，我把人放在我的这个三分之一的地方，对吧？这个三分之一的地方，然后呢，大家看到这个屏幕啊，我们的这个屏幕里面这个光，你看大家可以看到吧，这个老师的光就在他的这个这个正正的这个面孔上，对吧？这个自然光大家可以看到，如果他这个这个位置啊，大家可以看到刚才这个照片里的这个位置是不是有点黑，这个情况下呢，就我们在拍的时候可以找个家人，可以找我们的家人，在这个位置打个灯就可以了，对吧？在这个位置打个灯就可以了啊，在这个位置打个灯，大家可以试一下效果。好，这是我们这个拍我们人的时候啊，第一个是注重构图，第二个是看这个构图，第二个是这个看这个光，哎，运用一下就可，对吧？我们就是在拍的时候，就是尤其拍人的时候啊，怎么前腿长啊，我们老师来摆个这个腿长的这个，对，哎，我们在拍的时候，我们老师正点可以，正点我们看腿，对，来，右脚吧，右脚伸过来。就是大家也注意一下啊，在拍人的时候，尤其是我们的这个小姐姐们啊，在拍的时候，大家看，就完全可以啊，找个角度去。来，我们老师再这样一点，就是你的，对对对对对对对，好。来，我们看我们怎么去拍腿长啊，教给大家一个技巧，就是我们把屏幕啊，这样其实已经能显腿长了。我们仰拍的时候，我们可以看到，把这个屏幕稍微侧一点点，我们拍人的时候，对吧？侧一点点，哎。然后找这个，你要显示腿，对吧？你就把腿卡在你三分之一的位置上，来看一下。我们找位置，然后来看一下啊。好，这样子其实显腿长啊，大家可以试一下，看，对吧？你这两个照片对比一下，小姐姐们听一下啊，这个是拍我们在拍的时候，这样子比较能显腿长啊。好，哎，您说的这个三分之一是什么意思啊？哎，这个您上节课没有听那个构图吗？哦，我前两节课都有事儿没有来。这个构图再给大家就是说一下吧。这个，要不你简单的这个说，那再说，大家也就回忆一下。大家看一下啊，这个屏幕，这个是我让大家开的这个辅助型，就是我们之前没用过的话可以开一下。屏幕里有四条线，可以看到吗？对。对，四条，这四条线构成了一个九宫格。然后我们拍的时候，
什么是三分之一？就是把这个屏幕不管横的还是竖的啊，不管竖的还是横的，对吧？都有。我们在拍的时候就是把主体放在你的这个三分之一的线的地方，哎，这个位置。然后或者是右边的这个位置也可以，左边的三分之一处或者右边的三分之一处，对，这个意思。OK， 那如果说是你刚才这种就是照人像的话，就是把人体的这个中心的那个位置放在这两个三分之一的地方，是这意思吧？是这个意思。OK， 好，谢谢。好，不客气。这个是我们拍人啊，我们如何还用光再去拍一些好看的照片？我们可以就是有没有台灯啊？没有什么。啊，没有台灯是吧？就是我不知道大家有没有就是在家里有那种长条的，这种长条状的这种台灯有吗？就这种灯棒型的那种台灯，长方形的那种台灯。如果大家有那种灯的话，为什么让大家就是可以用那种去作为你的光源呢？因为就是它那个长条灯啊，就是家里应该有那种台灯的话是长条状的，那样的光呢，就是整体的来打在你的那个主体上，打在你的主体上，它会让你的这个照不到的地方更加饱满一点，那个这个光更加饱满一点啊。像我们的这个手电筒，对吧？因为这个手电筒是大家都有的，来给大家看一下。打开闪光灯，为什么呢？你看啊，我们的这个闪光灯，对吧？它就是一个圆点点，对吧？是一个圆点点，啊，是一个圆点点。如果我们的长条灯呢？长条灯它比较长，对吧？有这么宽左右，是我们的那个台灯。我们把它作为这个光源的来源，我们去打灯。这样呢，就是比如我们的物体比较大啊，我们一个闪光灯打下去，你看。它所投射的这个位置就是一个圆状的，对吧？大家看一下啊，这个闪光灯它就是这个圆形的，对吧？可以看到吧，它就是这样子的一个圆形的一个这个范围。如果是我们长条灯，大家照下来可以看到啊，大家可以试一下，因为我这没有长条灯，对吧？啊，大家可以试一下啊，这个是讲的比较空，给大家演示不了，大家可以试一下，把你的那个长条灯打在你想拍的这个啊位置上面，拍在位置上面就可以了啊。然后我们再给大家说一下，就是最后一个这个光的这个主要的，就是一般来说我们用的最多的啊，先给大家总结一下，用的最多的就是一个45度的这个角的位置，45度角的位置去进行一个拍摄。但是很多人呢在这个拍摄的时候拿捏不准啊，就是这个位置找不到，有时候会出现这个影子，大家可以看到吧，有个这样子一个影子，哎，很丑，对吧？所以说在拍这个，再给大家讲一个这个最简单的，就是我们用平行光来进行拍摄啊，平行光，看，就是手机是这个位置啊，平行光，对，进行拍摄，这个光源的补充，然后进行拍摄啊，平行光，这样子后面那个影子很丑的影子就会消失掉啊，这样子比较哎好看一点。好，再给大家说一下这个小点的物体，我们找个小点的物体啊。大家稍等一下，然后找个小点，老师去准备一个小点，我跟大家说一下吧。好，这是我们这个室内的灯啊，就是再给大家说一下室外吧。我们室外呢，就是还是尽量的，就是注意一下，就是比如我们的太阳光啊，是从这个位置过来的，这个是我们的人，对吧？那我们就不要这样去拍摄，这是太阳照过来的地方。这是我们的人，对吧？这个瓶子是我们的人，那我们就不要这样去拍摄。为什么呢？这样可以看到，就算有光，我们的这个瓶子是不是也是比较暗的，也是比较黑的，对吧？这样呢就是逆光拍摄啊，逆光拍摄就是这么个意思，拍出来呢这个会特别黑啊，会特别黑。但是它有个什么效果？对，来，我们这个小东西大家看一下啊，我们老师在这举一下吧。我们如果逆光拍的话，对，就放在这个位置就可以了。好，好，我们来看逆光的话，我们去拍，比如这个我们的后面这个手机啊是太阳，然后我们人呢想站在这个位置去
拍摄，我们看逆光拍出来的啊，对吧？它是不是就整体比较丑比较黑，是吧？我们可以拿高点这个模仿一下太阳的位置，然后照到这个主体上面。再高点哥，对，好，我们看一下是不是这个主体就比较黑，但是这个是我说的这个太阳的情况下啊，不要去逆光拍摄。如果我们想玩点这个光影，对吧，往这个照片里面玩点光影，我们来老师往前一点看，我们就可以完全把这个这个位置就可以，对，45度，看，我们就完全可以把这个手电筒当做我们的一个这个光影的一个来源，灯光的一个来源。我们看一下，我们比如这个是我们的特别喜欢那个小物件啊，我们可以拍一下，看是不是就有那种光线聚拢的感觉，对吧？我们这个是可以运用一下这个手电筒啊，这个光源来进行一个拍摄。来，我们正常的来说呢，来，就是我们如果话说过来啊，这是给大家说一下这个小技巧，就是我们还是要顺着光去拍啊，不要逆光。大家看一下，比如我们太阳在这个位置，我们太阳在这个位置啊，太阳在这个位置，然后我们就是这样去拍。哎，对，我们这样去拍，这样子呢，我们面部不是特别黑啊，不是特别黑。但是有很多人，我不知道大家喜欢那样子的风格吗？就是剪影的风格。什么是剪影啊？就是说，我这个去逆光拍摄的时候，啊，尤其是下午，这个6点、7点、7点，现在这个点应该是7点左右，下午7点左右，这个太阳呢会就是会慢慢的落下去，对吧？我们去拍剪影，拍剪影怎么拍？就是去逆着光拍啊，去逆着光拍，对，我们逆着光拍，拍出来的剪影效果其实就是一个黑色效果啊，剪影就是一个黑色的一个，它只是拍出来是一个轮廓，对，拍的是一个轮廓。这里可以给大家找一个照片吧，对吧？还是从这搜一张这个剪影的照片，我给大家说着其他的，对，搜一个剪影的照片。好，这是给大家说的几个光的这个啊，给大家说的几个光的。然后呢，就是再给大家强调一下，我们在拍摄前期，对吧？因为我们下节课和下节课要讲这个，那个两个修图的这个软件啊，我不知道大家下载没有，大家完了一会儿再给大家强调一下，要讲修图的软件。那我们修图的前提是什么？肯定就是要拍好，就是这个照片本身，是吧？把照片本身它的构图和这个这个光是最重要的。为什么呢？大家想一下，如果大家在拍的时候，对吧，你模糊掉了，这个肯定是不行的吧，你后期肯定咋也调不回来。如果说大家在拍的时候然后光特别暗，那大家再去后期进行用手机软件进行调色的时候，大家会明显的发现，如果说一张特别黑的照片，这个光线就是不到位的情况下，大家去修那张图，你把光调上去之后，它特别的糊，有很多噪点，哎，这个照片就不是那么清晰了，所以会很丑啊啊，这个是光的问题。再给大家说一下这个构图的问题，如果大家在前期拍的时候，你这个构图不是很好看，那大家去拍出来什么样的照片都会很丑啊，构图和光，对，是最重要的两点。我们看一下。老师，我想问一个问题，刚才您说那个小动物，那个小动物放在桌子上，然后打光照相，那个打了光以后，就是后面有一个阴影，怎么样能够拍这种照片看不到阴影？我们来看一下啊，没有阴影的情况下，我们来看啊，我没有阴影就是可以，就是你看，可以从正上面来一下，这样的阴影会很小，正上面，看，而且大家就是可以玩这个啊，可以玩一下这个光，可以看，比如我去拍这个小物件，对吧？来，我们老师再往下点，我找找位置啊，不是，再怎么上一点，上点，好，来，我们可以去找呀，可以看到这个光晕，对吗？可以看到光晕吗？这样子的小这个光晕，还有这边这个一条条的线，这个我们就可以找呀，对吧？这是第一种。第二种就是平行拍摄，我这个位置去从这个位置，就这个角度去拍，看，从这个角度去拍，我们的这个影子是不是也没有了，对吧？您可以试一下啊。平行拍摄什么意思？就是说光打在就是你那个
拍摄的相机同样一个方向。对，大家看一下啊，我的手机是这个位置，对吧？大家看一下啊，这个老师，我们这个老师打的就是平行光，对，这就是平行光，看。哦，同一个方向。嗯，对，一个方向。然后我拍摄的这个，我这个机位啊，和我们老师是一个机位。看，他比如在这儿打光吧，我就可以放到他的这个，前面去拍，看，对吧？我们俩是一个位置啊，我们俩是一个位置，咱们是一样的。你看，就是比如我的手是一个相机，我在这里进行拍摄，然后这里打光，我们是一个方向啊，是这个意思。好。对，好，您可以试一下，咱们就是这。得多试啊，咱们得多练一练。谢谢。好，那不客气。哎，不好意思，刚才我讲到哪儿了？剪影对吧？好，现在再给大家看一个剪影啊。刚才给大家就是因为讲这些嘛都特别空，所以说给大家找个剪影。看，大家可以看到吗？这种的就是剪影啊，剪影，底下是一个应该是一个弧面。他们用了一个咱们上节课说的这个构图，就是，对吧？对称式的构图，哎，大家可以看到，这就是我们剪影的效果。这个其实不是影子，就是这个人。看我刚说的这个光的位置，对吧？夕阳的位置，然后我们逆着光，这肯定这是不是就是逆着光去拍，对吧？逆着光去拍，拍出来的效果就这种效果啊，特别黑，特别黑。所以这就是这个剪影的效果。大家如果喜欢这种，我问一个问题啊，就是。这样逆就是如果这样拍这个逆光照的话，就是其实镜头是直对着这个太阳的，对吧？那有些时候呢，就是你要是这样照的话，就是说它的那个太阳的那个部分呢，它就很亮。就是别的部分呢，你像这张照片，它还可以照出一些这个橘红色的这些细节了。那有些时候就是。你朝着太阳照，那个太阳那个点很亮，别的地方这个颜色就是没有这么鲜艳。那这个是它是有什么特别的处理方法呢？还是怎么样呢？大家现在先听一下啊。首先呢，这个朋友问的很好啊，这个问题特别专业。第一，他这个首先啊，这个照片是我们刚找的一张照片，他是用这个非常专业的单反相机来拍的。那我们就是。如果我们平时啊，我给大家就是从头说一下他这个是怎么拍的，刚才解决一下我们刚才朋友问的这个问题，来我们老师打个光，我们还原一下他这个光啊，我们来给大家做一个演示。第一步呢，还是我们要去拍，对吧？还是我们要去拍。来，大家可以很明显的看到，这个就相当于我太阳的地方，对吗？对吧？相当于我的太阳光，这个就属于刚才那几个人，是不是？就是这个意思吧？对吧？是几个人。首先就是刚才咱朋友问的那个，如果说你的这个太阳光太亮，我们拍出来就是个亮的，我们怎么办？首先啊，大家看一下，我们去了这个位置之后，我们这里首先要调，怎么调呢？还是给大家说的这个，是这个太阳光，如果你拿着手机正对着它的话，对，我们太阳光是比较强的。为什么我刚才强调了一点，说大家在这个七点左右去拍夕阳的这种剪影，对吧？首先那个时候的光它的不是那么亮，第二呢，如果它太亮的话，我们可以稍微的进行一点点的这个调整啊，进行一点点调整，就是说我们对焦到这个拍摄物体上稍微进行一点点的调整，这样呢这个整体的效这个太阳光就是不会那么强烈，大家可以看到它这个曝光就是不那么强烈啊，这是我们首先的第一个方法。第二个方法呢，就是我们在稍微的拍摄好之后，我们这个东西是需要去调色的。调色呢，这个要放到下节课去讲啊，放到下节课去讲。哎，那个朋友还在吗？哎 ，Hello， 在吗？哎，在。哎，就是我们在拍的时候一定要调一点点，就是如果这个太阳光特别强的话，我们要去进行一个，就是刚才我演示的那样子。我那个已经说了很多遍了吧，就是说这样子嘛。去对准你的这个，有没有一个小方框，有个小太阳，对吧？往上高是增加曝光，可以看到我往上高，这个光是不是就变得特别强，对吧？就要进行一点点的调整。哎，拍完之后呢，最主要的是我们还需要去 P 一下这个图，去修一下这个图。对，哎，我还有一个问题啊，就是
你在这就是你调这个聚焦的话，你只是在调整的那个方框所在的位置是吧？嗯，就第一步要去点这个东西是对焦，这第一步对焦嘛。第二步是去 对以这个小太阳，你试一下。哎，你这个就是你说的这个小太阳是你自己可以上下调吗？这个是？对啊，您是什么手机？我是那个华为的 P30。哎 ，P30 正好，我昨天用过那个 P30出来的效果更好呀。我们点击这个屏幕，您那里是需要点住这个太阳进行滑的啊？你哦 ，OK， 这个我不知道。OK，that's good to know。好，呀，不过你的那个这个框不是黄色的，是白色的对吧？应该是白色的。啊，好像是对。哎，对，因为我以前只是就是挑选不同的位置，但是我不知道你旁边那个还可以，就是那个太阳那个还可以调，我不知道。对，这个就是去调光的。如果您在外光特别强，咱们就往下拉一点，看 ，OK 对吧？对，就往下拉点。然后这儿给大家再几个玩光的小技巧吧，这里给大家说一下吧。比如大家去拍一个小物件，对吧？我们可以玩一下啊，玩一个光，有一个小物件，对吧？我们这里可以打一个这样子的光，然后呢，你可以给你的小物件去进行一个拍摄，看。比如说我调的稍微高一点啊，就是拍一些自己喜欢的东西啊。大家就真的是可以，两部手机，对吧？一个当做这个光源，一个当做光源的使用。然后呢，第二个手机我们去进行一些拍摄呀。我们可以找一下啊，我们就可以看一些，拍一些这个特别好看的这个照片。我给大家演示一下，比如我把光架在这个位置上啊。我给我的小物件拍摄一个照片，对吧？看，拍出来的效果，这个小照片，也不知道有没有人去很喜欢这样子的这个感觉的照片啊？我是个人是特别喜欢，大家可以看一下。我们可以调位置呀，对吧？也可以调光的位置，老师可以调位置，我在这里进行调。对，你看他在找各种的光，他在去调各种光，可以随便这个位置。哎，看他去调。他去找光，我来调，对吧？哎，去进行一个调整。像这种呢，就适合在那种你的卧室里面，想拍一些这个自己喜欢的物件，看，就可以去调。然后调完之后可以修个图，对吧？让我们的这个背景稍微干净一点。哎，看这个感觉就特别好啊。好，就给大家讲了一个这个平时拍摄的小技巧。然后光的运用呢，大家这一块还有其他想问的吗？光其实特别简单啊，这个光就是一个，就是在室内的话，室内特别暗的话，我们可以进行这个，一个是这个室内灯可以打开，如果还是低的话，我们可以用这个手电筒或者是这个台灯去进行一个补光。然后呢，还可以说就是去这个窗户旁边打开窗户，我们对着窗户进行一个这个自然光的一个补充，然后拍出来也是效果很好的啊。然后还有一个就是给大家讲了一个这个讲了个啥来？讲了一个这个光和这个你的这个角度和你这个，一个是你拍摄手机的角度和你这个光的位置可以进行一个结合，对吧？可以去找角度去拍，去对你的这个小物件啊，或者是你的这个东西进行拍摄啊。还有其他想问的问题吗？大家？我还有一个问题啊，我不知道你有没有就是做过这个，就是。很多人他可以用那种专业相机，他就是晚上拍那个月亮，银河是吗？对，就是那个Milky Way 嘛。那当然这个东西我估计得是就是说你可能需要三脚架那个长时间曝光这样。那我不知道就是说你有没有试过，就是说比如说这个 P30 的话，它是不是可以就是说照出那种效果的？我说实话，我没有用手机进行这个玩过这个长曝光，就是拍过这个，但是单反可以。但是我看过这个，就是咱们这个华为 P30 吧 ，P30 Pro 了，这个拍摄的教程，它好像有一个这样子的一个辅助性的拍摄的东西啊，拍摄的东西。这个是第一个，因为这个我当时确实没有研究啊，这个可以完了给大家发一份这个教程，
然后是我们需要在那个华为它里面有一个专业模式，对吧？对对对对，它有个专，但是这个我也没有试过，但是看起来好像是功能比较强大的样子。对对对，它那个是需要去调值。我可不可以问一下，问一个问题？啥了哥？您说，您说。哦，这在这个还剩下的课里边，你会不会讲解就怎么样拍那个，就是刚刚放的那个照片，就是人跳起来那种，啊不，肯定不是人真正的跳起来，那几个人同时那样子。你会不会讲那个效果怎么拍？那个就是刚才我给大家其实说的应该是比较大概的，那个就是因为这边这个是比较楼房比较多，那个首先要选什么呢？首先要找一个比较空旷的地方。对对，大家可以看到那个必须是一个空旷的地方啊。什么？你再说一遍。那个效果是 P 出来的图是吧？不是照出来的，肯定不是照出来的。它那个属于一张特别专业的那个去拍摄的一个图，为什么呢？就是说像一种这种剪影啊，剪影在拍的时候，我们手机可以完成的这个程度是什么呢？就是我们去逆着框去拍，找好角度去拍，拍出来呢可能是你这个人啊是黑的，但是不是刚才咱们看那个影子特别黑啊，但是所以说那个还需要就是我们去调图去调色。我明白，我就是说你剩下的课里边你会不会讲怎么拍出那个效果，就是怎么样那个相片有那个效果，就是那种动态的那种效果，那个是 P 出来的还是照出来的？就是那个是照出来，那个应该是照出来。那个照出来，对，你可能可以这样做啊，就是你呢就是你照的时候呢，就是说你用那个连拍，就是他这些人一跳呢，你就连拍的话，他可以照很多张。在那中间挑出一张效果最好的，这就可以了。当然就是说，就像刚才老师说的一样，你后期肯定要做一些处理了。处理哦，知道 ，OK， 明白。大家可以看一下啊，他这个拍的时候，他其实就是用那个相机进行了一个那个，他应该是抓拍吧，他应该是抓拍。对，但是如果我们去拍的时候，有两种方法。第一种是我们拍一个视频，拍一段视频，这个是最简单的方法，就是拍一个视频，然后找到这个位置进行一个截图。当然这样它出来的图片是比较粗糙的啊，没有拍出来的照片那么清晰，因为视频本身的这个清晰度就没有这个照片高啊。然后第二个呢，就是我们可以去连拍，但是如果大家用11这种手机，可连拍是比较困难的，对吧？对，但是用 7P 的话，大家如果 7P 8P 的话，这个78大家可以看啊，连拍特别简单，大家可以看到长按这个键就可以。刚才我摁了一下，大家可以看到我这个拍了几张啊，我这个一共拍了10张照片，连拍了10张照片啊。所以说这个大家在拍的时候，这个是不用太纠结啊，不用太纠结。这个剪影的效果，如果您特别喜欢的话，完了就是可以给你发一下这个，您可以就是加我们一个老师跟你说一下，因为我们下两节课确实不会去外面给大家拍，因为要给大家讲一下这个 P 图的两个软件啊。好的，谢谢啊。好，那还有其他的问题吗？ Hello， 还有其他的问题吗？我暂时没有了。哎，好，那其他人呢？就是咱们在这个讲了这两个构图还有光的这个问题上，还有其他的问题吗？好，大家一定要下两个那个软件啊。这个完了，我们老师会在群里给大家发一下，有两个这个软件，大家要下载一下，因为咱们下节课和下下节课要针对这两个软件进行一个这个光的调节，有一个是专门去修这个色的，有一个是去这个去 P 图的啊，专业 P 图的两个软件，大家要下一下。大家就是完了要下一下那个软件啊。大家看一下这个，大家可以看一下这个照片，这个是用 Mate 30去拍的啊。咱们这几个朋友看一下，这个有没有就是那种，它是
不太清晰啊，大家看一下，这是一条河流，对，这是河流。大家有没有看到这个？就是有那种，这个其实中间是加了一个长曝光啊，长曝光怎么加？我给大家看一下啊，这样子的，就是我们在拍车流的这样子的。还有大家这个银河，哎，刚才我们那个朋友不是有问那个银河怎么拍的吗？其实给大家说一个最简单的啊，我们银河呢，它确实是需要这个你很长时间的拍摄，还有一个是用那个你手机的专业模式去进行拍摄啊。然后呢，其实出来的效果，我们银河的效果是那种星轨，对吧？但是这个就是和那个是一个道理啊，是一个道理。为什么呢？因为我们的那个星河去拍的时候，需要一个特别长时间的一个曝光。然后我就拿这个河流为例啊，拿河流为例，我们在拍这个动态的，像星星也是在动态的，对吧？我们河也是动态的，我们拍出来这样子的，对吧？首先我们需要去拍一张照片，然后进行一个这个长曝光的处理，对吧？嗯，这个是在这个苹果手机上有这样子的功能啊。比如说，它这个照片是怎么拍的呢？首先我们打开这个实况，右上角的这个实况啊，打开之后，然后我们拍摄一张照片。对，拍摄完这张照片之后呢，我们把就是把它滑上去，我们这个苹果手机里面有这个长曝光的这样子的这个功能啊，大家可以找一下，大家可以试一下啊，拍完这个照片，然后底下有长曝光这样的选项，有效果啊，我们可以进行一个选择，大家试一下。大家还有其他的问题吗？咱们刚才问星轨的那个，完了我可以给你发一份那个，就是你用你的那个 Mate 30拍摄的时候的一个那个步骤啊，步骤您可以试一下，好不好？好，谢谢。嗯，好，还有其他的问题吗？哎，老师，您说这个长曝光是在拍照的时候用，还是说照完了以后在编辑的时候用长曝光？首先这个需要打开我们实况啊，我们打开我们的实况，这个按钮有个实况，拍好之后，然后我们需要在这个往上拉，有个效果啊，有个效果，我们可以点这个长曝光，这个是最简单的方法。刚才我们朋友说的那个星河那个就是比较更专业一点，那个需要前期用大量的时间去拍。对，您是什么手机呢？我是苹果手机。对，苹果手机你就可以这样就可以了，因为咱确实是啊，咱分的是安卓手机和苹果手机两个不一样，我们需要拍的时候就需要去打开这个实况去拍，这个我们手机里应该都有实况，大家有吗？就是咱们这个就是用华为的朋友有吗？这个我确实不知道有没有啊，那个华为的上面。我原来照过那种，就是你刚才拍河流的那种，它好像它有另外一个名字。当然，对，那就不一样啊，这两个不一样的。苹果是实况，那个您可以说一下您的那个安卓手机是什么吗？它叫什么？它好像叫 time lapse， 我这个是英文的，我不知道它这个中文叫什么。对，这个我确实不知道，因为这两个都是苹果，所以给大家讲的话可能会忽略了这个用这个安卓的手机。这个就是咱们这位朋友给大家分享一下，在拍这类型的咱们安卓的应该怎么拍。哎，就是它基本上就是它就是我的这个 P30 呢，它就是一个键，它一个键呢，你一按它大概会照那么几秒钟的时间吧，然后呢就是你那几秒钟的时间，你反正就是手机把它抓稳了，然后出来就是你刚才那效果。哎，对，好，那就是咱们那个是咱们华为的朋友啊，就是用安卓的这样子的一个拍摄的方法。然后这个苹果的大家听一下，就是打开这个实况，然后拍摄一张照片，拍好之后呢，然后我们滑上来有个效果，我们点长曝光就可以了啊。好，这是我们这个这样子的一个效果的视频。大家还有其他的问题吗？我还有一个问题啊，就是你说你试过这个华为的这个 P30 的那个就是那个专业的那个模式，你这个当然在这儿就说上课时间你也
不可能讲太长，那是不是你有什么教程之类的可以分享一下？完了，给，对，你想拍星轨的那个教程，我完了，我给你总结一份，好吧？那个步骤我给你发过去，因为这个确实它需要调很多值，好不好？啊，对，好的，好，对，谢谢。有很多值需要调啊、嗯，不客气。还有其他的问题吗？哎，老师，我用那个苹果手机，那个怎么没有找到那个长曝光啊？那个长曝光是在哪儿找到？长曝光那个英语它是用什么？您是苹果，您是什么型号呀？是十一吗？还是多少呀？我也弄不清楚这是多少。不是，您是什么手机吗？去年买的苹果手机，嗯。但那您看一下，打开摄像头。这个七都有呀，就这个样子，它不是一个英文，它不是一个字母。这个看到了，这个看到，这个圆环的看到了，我这个可以打开。会变黄，对。然后您拍一张照片就可以了，比如是车流吧，您拍一张就可以了。哦，我就拍一张。对。哦，是拍，因为拍之前是没有那个长曝光的，是吧？就只有要去拍。哦。对，然后我们滑上来找这个长曝光就可以了，看它有这样子的长曝光。对，您可以试一下。拍完了以后是怎么能看到长曝光呢？拍完了以后是在哪儿打到那个在影集里面打开是吧？您看我这个我的操作啊，您看我的操作、嗯、拍好之后对吧，我们点开我们的照片，然后往上滑就可以了，它会出来四个这样的效果，我们可以去选择。哦哦哦，好好好好好曝光、嗯、对。哦，好好好，谢谢。嗯，您可以可以是吧？嗯嗯，好。哎，好，还有其他的问题吗？哈喽，还有其他的问题吗？应该没有吧？没有了。嗯，那个华为的朋友完了，我给您发一下那个啊，我给您发一下。哎，好。你要是有其他的，就是像这个华为的这个，就是那个专业模式的其他教程的话，如果你有的话也好，分享一下也好。嗯，好，谢谢。哎，不客气。那没有其他问题，咱们这节课就先到这儿了，好吗？咱们就是完了要下两个软件啊。这两个软件是哪两个软件呢？那我们老师就是这节课马上完了之后会大家再发给大家。OK， 好的。大家就是下载一下。嗯，好，那咱们这节课就先到这儿啊。好，谢谢。OK， 好，谢谢，拜拜。谢谢。